国物理学家麦克斯韦主要从事电磁理论、分子物理学、统计物理学、光学、力学、弹性理论方面的研究，尤其是他建立的电磁场理论，将电学、磁学、光学统一起来，是19世纪物理学发展的最光辉的成果，是科学史上最伟大的综合之一。他预言了电磁波的存在，这种理论预见后来得到了充分的实验验证，他为物理学竖起了一座丰碑。造福于人类的无线电技术就是以电磁场理论为基础发展起来的。麦克斯韦大约于1855年开始研究电磁学，在潜心研究了法拉第关于电磁学方面的新理论和思想之后，坚信法拉第的新理论包含着真理，于是他抱着给法拉第的理论提供数学方法基础的愿望，决心把法拉第的天才思想以清晰准确的数学形式表示出来。麦克斯韦他在前人成就的基础上对整个电磁现象做了系统全面的研究，凭借他高深的数学造诣和丰富的想象力，接连发表了电磁场理论的三篇论文。理论法拉第的立现，1855年12月至1856年2月，论物理的立现，1861至1862年，电磁场的动力学理论，对前人和他自己的工作进行了综合概括，将电磁场理论用简洁、对称、完美数学形式表示出来，经后人整理和改写，成为经典电动力学主要基础的麦克斯韦方程组。据此，1865年他预言了电磁波的存在，电磁波只可能是横波，并推导出电磁波的传播速度等于光速，同时得出结论，光是电磁波的一种形式，揭示了光现象和电磁现象之间的联系。1888年，德国物理学家赫兹用实验验证了电磁波的存在。麦克斯韦于1873年出版了科学名著《电磁理论》，系统、全面、完美地阐述了电磁场理论。这一理论成为经典物理学的重要支柱之一，在热力学与统计物理学方面，麦克斯韦也做出了重要贡献。他是气体动理论的创始人之一。1859年，他首次用统计规律得出麦克斯韦速度分布率，从而找到了由微观量求统计平均值的更确切的途径。1866年，他给出了分子按速度的分布函数的新推导方法，这种方法是以分析正向和反向碰撞为基础的。他引入了持续时间的概念，发展了一般形式的数月理论，并把它应用于扩散、热传导的气体内摩擦过程。1867年引入了统计力学这个术语。麦克斯韦是运用数学工具分析物理问题和精确地表述科学思想的大师，他非常重视实验，由他负责建立起来的卡文迪什实验室，在他和以后几位主任的领导下发展成为举世闻名的学术中心之一。他由于列出了表达电磁基本定律的四元方程组而闻名于世。在麦克斯韦以前的许多年间，人们就对电和磁这两个领域进行了广泛的研究，人们都知道这两者是密切相关的，适用于特定场合的各种电磁定律已被发现，但是在麦克斯韦之前却没有形成完整统一的学说。麦克斯韦用列出的简短四元方程组但却非常复杂，就可以准确地描绘出电磁场的特性及其相互作用的关系，这样他就把混乱纷纭的现象归纳成为一种统一完整的学说。麦克斯韦方程在理论和应用科学上都已经广泛应用一个世纪了。麦克斯韦方程的最大优点在于它的通用性，它在任何情况下都可以应用，在此以前所有的电磁定律都可由麦克斯韦方程推导出来，许多从前没能解决的未知数也能从方程推导过程中寻出答案。这些新成果中最重要的是由麦克斯韦自己推导出来的，根据他的方程可以证明出电磁场的周期震荡的存在，这种震荡叫电磁波，一旦发出就会通过空间向外传播。根据方程，麦克斯韦就可以表达出电磁波的速度接近30万公里18万6000英里每秒。麦克斯韦认识到只同所测到的光速是一样的，由此他的出光本身是由电磁波构成的这一正确结论。因此
麦克斯韦方程不仅是电磁学的基本定律，也是光学的基本定律。的确如此，所有先前已知的光学定律可以由方程导出，许多先前未发现的事实和关系也可由方程导出。在此基础上，麦克斯韦认为光是频率介于某一范围之内的电磁波，这是人类在认识光的本性方面的又一大进步。正是在这一意义上，人们认为麦克斯韦把光学和电磁学统一起来了，这是19世纪科学史上最伟大的综合之一。可见光并不是唯一的一种电磁辐射，麦克斯韦方程表明与可见光的波长和频率不同的其他电磁波也可能存在。这些从理论上得出的结论后来被海因利兹赫兹公开演示证明了。赫兹不仅生产出而且检验出了麦克斯韦预言存在的不可见光波。几年以后，阿格利耶尔摩马可尼证明这些不可见光波可以用于无线电通讯、无线电随之问世。今天我们也用不可见光为电视通讯， X 线、Gamma 线、红外线、紫外线都是电磁波辐射的其他一些例子，所有这些射线都可以用麦克斯韦方程来加以研究。麦克斯韦的主要贡献是建立了麦克斯韦方程组，创立了经典电动力学，并且预言了电磁波的存在，提出了光的电磁说。麦克斯韦是电磁学理论的集大成者，他出生于电磁学理论奠基人法拉第提出电磁感应定理的1831年，后来了又与法拉第结成忘年之交，共同构筑了电磁学理论的科学体系。物理学历史上认为牛顿的经典力学打开了机械时代的大门，而麦克斯韦电磁学理论则为电气时代奠定了基石。天文学和热力学，虽然麦克斯韦成名主要是在于他对电磁学和光学做出的巨大贡献，但是他对许多其他学科也做出了重要的贡献，其中包括天文学和热力学。他的特殊兴趣之一是气体运动学。麦克斯韦认识到并非所有的气体分子都按同一速度运动，有些分子运动慢，有些分子运动快，有些以极高速度运动。麦克斯韦推导出了球粒之气体中的分子按某一速度运动的百分比公式，这个公式叫做麦克斯韦分布式，是应用最广泛的科学公式之一，在许多物理分支中起着重要的作用。力学，麦克斯韦在力学方面的贡献主要有1853年推广用偏振光测量引力的方法，1864年提出截距力学中横架内力的图解法，指出横架形状和内力图是一对互异图，并提出求解径不定横架位移的单位三何法。1868年对粘弹性材料提出一种模型，后称麦克斯韦模型，并引进松弛时间的概念。同年在论调节器中分析了蒸汽机自动调速器和钟表机构的运动稳定性问题。1870年将以艾里提出的弹性力学中的应力函数由二维推广到三维，并指出它应满足双桥和方程。1873年给出核电系统中引力和斥力引起的应力场，卡文迪许实验室。麦克斯韦的另一项重要工作是筹建了剑桥大学的第一个物理实验室，著名的卡文迪许实验室。该实验室对整个实验物理学的发展产生了极其重要的影响，众多著名科学家都曾在该实验室工作过。卡文迪许实验室甚至被誉为诺贝尔物理学奖获得者的摇篮。作为该实验室的第一任主任，麦克斯韦在1871年的就职演说中对实验室未来的教学方针和研究精神做了精彩的论述，是科学史上一个具有重要意义的演说。麦克斯韦的本行是理论物理学，但他却清楚地知道实验称雄的时代还没有过去。他批评当时英国传统的反物理学，呼吁加强实验物理学的研究及其在大学教育中的作用，为后世确立了实验科学精神。土星光环理论分析，早在1787年拉普拉斯进行过把土星光环作为固体研究的计算，当时他曾确定土星光环作为一个均匀的刚性环，它不会瓦解的原因要满足两个条件，一是它以一种势离心力与土星引力相平衡的速度运转，
二是光环的密度与土星的密度之比超过0.8，从而使环的内层与外层之间的引力超过在不同环境处离心力与万有引力之差。它之所以有如此推论，是因为一个直圆环的运动在动力学上是不稳定的，任何轻微的破坏平衡的位移都会导致环的运动被破坏，使光环落向土星。拉普拉斯推测，土星光环是一个质量分布不规则的固体环。到了1855年，理论仍然停留在此，而这中间人们又观测到了土星的一个新的暗环和更进一步的分离现象。还有光环系统自从被发现以来200年间整体尺度的缓慢变化，因此一些科学家们提出了一个假说来解释土星光环在动力学上的稳定性。这个假说是土星光环是由固体、流体和大量并非相互密集的物质构成的。麦克斯韦就根据这一假说进行了论述，他首先着手的是拉普拉斯留下的固体环理论，并确定了一个任意形状环的稳定性条件。麦克斯韦依据环在土星中心造成的势列出了运动方程式，获得了对于速运动的势的一阶导数的两个限制，然后由泰勒展开式要得到关于稳定运动二阶导数的三个条件。麦克斯韦又把这些结果换成关于质量分布的傅立叶级数的前三个系数的条件，因而他证明了除非有一种奇妙的特殊情形，几乎每个可以想象的环都是不稳定的。这种特殊的情形是指一个直圆环在一点上承载的质量介于剩余质量的 4.43 倍到 4.67 倍之间，但是这种特殊情况的固体环在不均匀的引力下会瓦解掉，所以固体环的理论假说是不能成立的。光学，麦克斯韦早在1849年在爱丁堡的福布斯实验室就开始了色混合实验。在那个时候，爱丁堡有许多研究颜色的学者，除了福布斯、威尔逊和布鲁斯特外，还有一些对眼睛感兴趣的医生和科学家。实验主要就是在于观察一个快速旋转圆盘上的几个折射扇形所生成的颜色。麦克斯韦和福布斯首先做出的一个实验是使红、黄、蓝组合产生灰色，他们的实验失败了，而其中的主要原因是蓝与黄混合并不像常规那样生成绿色，而是当两者都不占优势时产生一种淡红色，这种组合加上红色不可能产生任何灰色。如果喜欢本视频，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